小伙伴们晚上好，欢迎来到直击2024诺贝尔奖的特别节目直播间，我是主持人麦咪。这次的直播活动是由和中国科学院格致论道讲坛联合主办的，今天我们也会跟大家一起聊一聊刚刚揭晓的2024诺贝尔物理学奖。那今年的物理学奖呢，是颁给了 John Hopfield 和 Geoffrey Hintons， 表彰他们为推动利用人工神经网络进行机器学习做出的基础性发现和发明。那么今晚节目的嘉宾，我们也请到了中国科学院理论物理研究所的研究员黄庆国老师。黄老师跟大家打个招呼吧。大家好，我来自于中国科学院理论物理研究所，我主要从事理论物理的研究，包括引力和宇宙学方向。非常高兴跟各位观众见面。还有我们的第二位嘉宾，在这个直播还没开始的时候，我就已经看到弹幕里在不停的刷了啊，是我们 B 站知名 UP 主来自星星的何教授。何教授也跟大家打个招呼。大家好，我是来自星星的何教授，我是一名物理学副教授，那么我主要是研究这个核物理和冷原子物理，大家主要做理论方面的研究。那我们的第三位嘉宾，如果看了我们第一天节目的应该很熟悉了，是我们 B 站知名科普 UP 主曼氏陈思路。大家好，我是曼氏，谁懂啊，我一个做数学和 AI 的，今天被拉过来物理诺贝尔奖的科普了。大家好，我们之前本来想的是曼氏怎么也得等到这个化学奖，万一真给了 AlphaFold 再来，没想到物理学奖的时候就出现了。饭都没吃就被拉过来了。对，那在我们正式开始解读今年的物理学奖之前，我还是先给大家简单介绍一下节目的几个环节。那首先我们会关注今年的诺贝尔物理学奖，会请演播室的几位老师，也会远程连线几位相关领域的老师，跟我们科普一下诺奖得主和他们的研究项目，讲一讲人工神经网络和机器学习，以及这个获奖项目会对未来相关领域的研究有什么影响，特别是对物理学产生怎样的影响。那之后有时间的话，我们也会请两位老师，黄老师跟何老师，跟我们从宏观世界再聊到微观世界，从宇宙学再聊到量子力学。那最后我们会请几位老师一起跟我们大家分享一下未来物理学发展的突破口。那还是和之前两天的直播一样，整个直播里我们也会穿插三次天选时刻的抽奖环节，在环节我也会进行提示。在最后呢，我们还是给大家安排了15分钟的弹幕互动环节，虽然说之前每一次都这个时间有点来不及啊，所以我们这次在直播的过程里，如果大家有问题可以及时的问出来，我们的老师如果看到了，或者我如果看到了，我们也会尽量的给大家达到一个解答吧。那现在我已经说了这么多了，我们先进今年诺奖颁奖现场的小片。 The Royal Swedish Academy of Sciences has today decided to award the 2024 Nobel Prize in Physics to John Hopfield, Princeton University, USA, and Geoffrey Hinton, University of Toronto, Canada, for foundational discoveries and inventions that enable machine learningwith artificial neural networks. Professor Ella Moons will now give us a short summary of the prize. Please. Thank you. Learning is a fascinating ability of the human brain. We can recognize images and speech and associate them with memories and past experiences. Billions of neurons wired together give us uniquecognitive abilities. Artificial neural networks are inspired by this network of neurons in our brains. This year's laureates for the Nobel Prize in Physics, John Hopfield and Geoffrey Hinton, used fundamental concepts from statistical physics.To design artificial neural networks that function as associative memories and find patterns in large data sets. These artificial neural networks have been used to advance research across physics topics as diverse as particle physics, material science, and astrophysics. They have also become part of our daily lives.For instance, in facial recognition and language translation. The laureates' discoveries and inventions form the building blocks of machine learning that can aid humans in making faster and more reliable decisions, for instance, when diagnosing medical conditions.
However, while machine learning has enormous benefits, its rapid development has also raised concerns about our future. Collectively, humans carry the responsibility for using this new technology in a safe and ethical way for the greatest benefit of humankind. Thank you. Professor Ibeck, are you ready to give a more detailed presentation? Thank you. Please. So this year's Nobel Prize in Physics is about artificial neural networks. Today, we know that this is a powerful computational approach. This was not evident 50 years ago, but it was known that we mammals are very good at pattern recognition by some sort of computation in our brains. And this sparked an interest in understanding the collective properties of networks of simplified neurons connected by couplings with a strength that could become could become weaker or it could become stronger. And the idea would then be to determine the strengths of the couplings to achieve a certain function, and doing that by training the network on many examples. A breakthrough came in 1982 when John Hopfield presented a dynamical network which could store and retrieve memories, and associative memories. The memory had simple binary 0-1 nodes, all nodes connected, pairwise connected. The states that remained unchanged with time were identified as memories. Moreover, it was possible to introduce an energy similar to energies one has in studying magnetic systems in physics. And that energy had the property that it was low in the states corresponding to memories. Metaphorically, the memories were located in valleys of an energy landscape. When starting from a distorted pattern with then a higher energy, it would slide down, the network would slide down in energy to a nearby valley. And by that, by this process, the distorted pattern could be corrected. In follow-up work, John Hopfield also showed that this network was robust in the sense that the binary nodes could be replaced with analog ones, and it also showed how the network could be used to solve difficult optimization problems. The creation and explorations of this network by John Hopfield was a milestone in our understanding of the computational abilities of artificial neural networks. Another important discovery came soon afterwards by Geoffrey Hinton and Terence Czajnowski.
They created a stochastic version of the Hopfield network based on statistical physics and called the Boltzmann machine. So here the focus is on statistical distributions of patterns rather than individual patterns. It is a generative model. Once trained, it can be used to generate new instances from the learned distribution. It had the same basic structure as Hopfield's network, but there were two types of nodes, hidden and visible ones. And the hidden nodes were there to make it possible for the network to learn more general distributions. So while theoretically interesting, in practice, the Boltzmann machine was initially of limited use. It was prohibitively demanding computationally. However, a version with fewer couplings, called the restricted Boltzmann machine, developed into a versatile tool, and I will soon mention it again. So far, I talked about recurrent networks with feedback connections. Many of today's deep learning methods involve feed-forward networks, where information flow from an input layer to an output layer via hidden layers. In the 1980s, Hinton showed how such a network with hidden layers could be trained, and in that process he also elucidated the important function of hidden layers. Then in the 1990s there were applications of multi-layer networks, successful applications, for example for the classification of handwritten digits. But the networks that one could train had relatively few couplings between consecutive layers. It remained a challenge to train more general deep structures with high connectivity between the layers. And here, and in fact, many gave up, but Hinton did not. And Hinton overcame this barrier by using this restricted Boltzmann machine. He used it to pre-train deep structures. And by this method, he succeeded in implementing examples of deep and dense structures, which was breakthrough toward deep learning. Finally, so now I have talked about physics, how physics has been a driving force in behind innovation and development in artificial neural network. It's also interesting to see how physics as a research field is benefiting from these methods. And one example, well-established example here, is data analysis in particle physics and astrophysics, an increasingly important application is in modeling materials. For example, to search for novel, more efficient solar cells. Yet another example is in explicit physics-based climate modeling to enable higher resolution. Finally, also, I want also to mention two applications, successful applications outside the physics area,
protein structure prediction and analysis of medical images. So thank you for your attention. 好，我们刚刚看到的就是今天下午诺奖发布现场的画面。那在整个的我们演播室讨论开始之前，我们先连线一下我们的周海军老师。周海军老师也是我们黄老师的同事啊，是中国科学院理论物理研究所的研究员，研究的领域恰好就和我们今年诺奖的这个项目是相关的。周老师，您在线上了吗？我在。哎，您，我先问您一个，刚才弹幕里恨不得都刷了得有几十次的问题了，就是问说今年这个物理学奖是怎么想到颁给这个计算机领域的？他这个 Hopford 模型和这个 Boltzmann 模型刚刚提到的，实际上都是统计物理的模型，就是有一个小的子领域叫做自旋玻璃，自旋玻璃的。里面就是这种无序系统，这个实际上它并不是，当然也可以说是计算机科学啊，但是我觉得应该是颁奖还是应该是混杂系统统计物理理论，就是从最简单的模型到学习记忆和人工智能啊，就是所以这个我觉得颁得非常好啊。老师，您刚才提这个自旋玻璃是什么？您能跟我们展开讲讲吗？它实际上是一个复杂系统的最简单的模型，就是相当于是，有一些个体，每个个体只有两个状态，就是喜欢某一个东西，或者是不喜欢某个东西，然后不同的个体之间呢，有这个相互影响啊，就是。有的影响是正面的，就如果你喜欢某个东西，你会让你的朋友也会喜欢这个东西，但是如果是你有那个另外一些人可能就是跟你的兴趣相反的，如果你喜欢这个跟你兴趣相反的那些可能就不喜欢这个啊，这就是叫做这类系统，就是有一个广义的名字就叫做自旋玻璃。它的特点就是它那个这种叫做它的有个概念叫能量图景，就是很复杂啊，对。曼氏有什么要补充的？我看刚才曼氏一直想、对，就是这个话题。特别巧的是，在我自己之前的有一期视频，我讲水为什么会结冰，然后讲一星的模型的时候，我这个提到过。就其实刚才这个周老师其实已经提到了，就是说有一堆这个粒子，它们彼此之间会影响，然后每一个粒子呢，就像我们的爱好会受到周围人影响一样，你总周围人都说我很喜欢谁，然后你也会喜欢谁，周围人都说我讨厌谁，你就会讨厌谁。那么这种时候，你的这个状态就会受到周围的状态去影响，然后你可能会跟周围的人不太一样，那这个跟周围人不太一样的这个概率呢，会取决于你的温度，然后这个就是统计物理一个非常经典的东西，叫做玻尔兹曼分布了，然后这就是它跟物理里头有关系的地方。然后这个 spin glass 这个模型，它的这个一个特别的地方就在于在这里面你可以看到非常多一些复杂的相变的现象，然后它也可以有，就是整个这一套系统可以有记忆某些数据和复原某些模式的功能，这就跟智能就有了联系。你刚才提到的相变，就是我想问一下，是指包括就是经典物理学里的相变，还是说在量子层面的相变也会在这个自旋玻璃里？其实相变它是一个统计物理的这个用语，不如让教授来说一说。何教授，相变的话，其实跟你是不是量子没有太大的关系。它就是你这个，它实际上是一个热力学上的一个东西，就是说你从一个相转变到另一个相，它就是一个相变。对。那老师，今天这个他不是颁给了这个人工神经网络吗？这个人工神经网络和我们这个神经系统的之间的关系是什么？就是生物神经网络当然更加复杂一点啊，就是但是它有个特点，就是我们的大脑储存这个一些信息，它是通过
调整不同的神经元之间的那个连接的强度，这个和这个 Hopford 模型，就是人工神经网络是同一个道理。人工神经网络也是在学习的时候，也是去调整不同的这个单元之间的这个边上的那个边的这个那个权重，或者是边的这个粗细吧，就通过调整这个边的粗细，就是形成这个记忆和学习，然后这个呢，它就相当于是对这个外部的世界建立了一个内在的一个表征，内在的模型。这个内在模型就能够有一个效果，就是有可能就产生新的数据，实现一些很多功能呢，例如决策的功能和认知的功能，这些这都是当前我觉得也是今后一段时间物理学研究的一个越来越重要的方向。那刚才曼氏也提到了说自己其实本身的领域和这个挺相近的，能不能给我们就是更加通俗易懂的解释一下这个？行，那个首先感谢周老师的介绍，那我就接着周老师的话给大家再用通俗的话表述一下。就其实大家在中学的时候可能就学过啊，就是我们人类的这个神经的网络，它是由一系列的神经元组成的，然后每一个神经元呢，它有轴突和树突，轴突接收其他神经元的刺激，然后树突呢，树突接收其他神经元的刺激，然后轴突再传递这个刺激下去。所以呢，人工神经网络就模拟这样的一个过程，它也会有一系列的神经元，每一个神经元呢，它会接收前面某些神经元的这个刺激，然后这些神经元可能有的是激活的，有的是不激活的，然后它就会把这个电信号传递给这个神经元，然后这个神经元通过综合前面的这些神经元的影响，然后它再把自己的这个刺激进一步的往后传。然后人脑其实就是靠着这样简单的这种刺激的接收，然后每一个神经元，然后它可能会有自己的一些处理，然后整体形成一个非常复杂的系统，然后实现我们在宏观上看来不可思议的这些事情。比如说我们现在在这里说话，比如说我们看到一种东西，我们能认出来它是什么，我们甚至能够理解那些非常复杂的逻辑和艺术。那人工神经网络就试图用人工搭造的这样的神经元来重现这样的奇迹。然后这一套思路呢，其实有一个专门的名字叫做连接主义。所以呢，连接主义也就相信只要我们可以模仿这样神经元的过程，也让他们一层一层的往后传导，每个神经元收集前面的影响之后，然后自己再经过某些激活的过程一步一步的往后传递，我就可以人工搭造出这样一个模型。你只需要模拟它，你就像模拟一个人类的大脑一样，可以实现各种各样不可思议的智能，大概就是这个样子。那周老师，我想问一下，现在就是这个人工神经网络在物理学上面有什么应用了？应用应该很广啊。第一个当然是数据处理啊，然后就是就发现一些新的模式，再一个就是在其他方面嘛，就是在信息科学、计算机科学，就是也有非常工程上也有非常多的应用。在物理上，我觉得如果是作为一个基础学科的话，实际上还有非常多的问题要研究的啊，像深度神经网络到底是怎么回事啊？现在做得很好啊，就是它的效果很好，但是它的底层的这个基础现在还不是特别清楚。我们国家在这方面就是也是投入了很多精力，但是人才是我感觉还是很少的，可能真正的专家可能也就不到100多个人吧，现在。黄老师有什么问题想问给周老师的？海军，就是我听了你的这个介绍之后，我最大的一个接受的最大的一个信息是，我今天下午一开始知道这个物理学奖是颁发给人工智能神经网络，我觉得他是不是发错了？但是听了你的解释之后呢，我觉得我大概能理解为什么这个神经网络人工智能可以获得一个诺贝尔物理学奖。好，非常感谢你来参加这个节目，非常精彩的解答。谢谢各位老师邀请啊。
那好，那周老师，我们连线就先到这儿了。好的，好，再见啊。哎，谢谢您。那我们回到刚才说这个，其实老师刚才说了，这个受限波尔兹曼基，它是从这个自旋玻璃里面来的这个理论，算是吗？是。对，那它就是说这个东西，它现在用在机器，能用在机器学习上。对，其实是这样的，受限波尔兹曼基是非常非常古早的一类最早的神经网络的模型的建立了。大概是你看它是1982年提出来的 Hopfield 网络，然后受限波尔兹曼基大概就是在那后面几年的事情，它是一个最早的雏形。当然我们现在的神经网络已经往前发展了很多了，比如说往后它的这个多层感知机就是 MLP， 然后再往后呢，我们这个非常经典的卷积神经网络 CNN， 再到现在我们天天都在用的 GPT， 它的基础框架叫 Transformer，它的基础的这个过程呢叫做 self attention 自注意力机制。所以我觉得是这样的，今天我们实际在用的模型里其实很少会真的还用波尔兹曼基这样的原始的，这也很正常嘛，因为毕竟我们现在也不会用牛顿那个时代的一些基础的物理的这些用具和方法了。但是呢，你就是我觉得诺贝尔奖颁发给这个Hopfield 还有 Hinton 呢，可能是奖励他们在当年那样的一个时代坚持这样一个连接主义的这样的信念，后面我们会提到，其实他们当时能够坚持这样的信念是一件非常不容易的事情。嗯，那你刚才也提到了说，现在我们其实这个叫什么人工神经网络已经比那一会儿要先进多了，那它和这种就是传统的模型是有什么样的区别？这个说起来就或者说我们这个传统的机器学习的模型是什么样的，它是怎么样改进了这个，因为我刚才看诺奖的小片感觉它强调说中间的很多 hidden layers 就是隐藏层去过滤。对对对，这个其实是一个非常非常专业的问题啊，我努力说的让大家能明白一点。其实刚才在那个诺奖小片里就提到了一个非常有意思的细节，就是最早的 Hopfield 网络还有那个受限的波尔兹曼基啊，它其实是没有我们今天所熟悉的那个MLP 那样一层一层的概念的，它所有的神经元彼此之间都是连接起来的，然后它没有明显的，比如说我前一层第一层传给第二层，第二层传给第三层这个样子的。然后这件事情呢是在后来由人工智能的专业的研究者他们发现，这样有前层的这样的传递的网络效率会更高，性能会更好，然后这样去优化出来我们今天所熟知的最最基础的模型 Multi-layer Perceptron， 也就是 MLP。 但是我觉得颁发给Hopfield 网络其实也是提醒大家，这个网络依然不是最最基础，不是人工智能在这个网络结构探索的这个起点，其实它还有更古早的这个 Hopfield 网络，而这个网络脱胎于统计物理学，然后比如说 SpinGlass 之类的这个模型，它其实里面有很多更有意思的细节是不一样的，而且它比今天的神经网络其实在基础物理方面的这个渊源要更深。比如说它里面的那个神经这个参数要求是对称的，这样的话它就是一个正定矩阵，它的能量一定是正的，然后它优化这个它能够记忆的这件事情，它是可以在物理上写成一个非常非常干净而且有实际意义的一个最小能量的过程。这个其实都是今天的神经网络没有的，就是那个时代做研究跟我们现在非常黑盒的神经网络还是非常不一样。嗯，那谢谢曼氏给我们的解释。我们下面来连线一下我们第二位嘉宾。第二位嘉宾是周凯老师，是来自香港中文大学深圳理工学院的教授。周老师，您在线上了吗？对，我已经在线上了。哎，周老师好，感谢您参加我们这次的直播啊。啊，非常感谢你们的邀请。周老师也是我们何老师的好伙伴啊，是我的师弟。师弟，对 对。那周老师，我们想先问您一下，就是今天这个还是同一个问题，就是这个物理学奖颁给了这个计算机领域，就您有什么看法？对，我第一反应当然也是比较吃惊了哈，因为这个物理学里面，因为目前颁发的这个神经网络，像传统来看的话，还不算是物理学的一个分支，但是现在呢是颁给了这个，当然呢也是看中了像刚才那个老师也提到的，像 Hopfield 以及那个 Hinton 他们做过的一些基于能量的这些模型，这实际上是跟物理紧密相关的。但这对目前很多在做像 AI for Science 以及这个 Machine Learning with Physics 的很多的一个 community 而言的话，这是一个非常振奋人心的一个事情了。当然
另外一点呢，就是刚才好像是老我没有仔细听到，应该有提到说牛顿，那有的人确实是把像 Hopfeld 以及 Hinton 看作是可以跟牛顿对人类社会发展的那种贡献的那个 level。从这点上看的话，那诺贝尔物理学奖颁给他也无可厚非了，因为确实人工智能、神经网络目前对社会啊、对工业啊，包括对前沿的这个科学研究，都在产生着翻天覆地的一个推动作用，就有点像100年前的那个电力一样。那目前我们肯定都缺少不了任何电力啊、半导体这些。那人工智能当下的这个function 就相当于说，Hinton 他们的作用就跟那个牛顿当时发现这个牛顿力学是一样的。那既然周老师是何老师的师弟，我觉得何老师一定也有问题想问他。那么就是我想问一下，就是说我们现在这个 AI 在这个物理学里边，你觉得具体有什么样的应用呢？就是你或者说你做过什么样的具体的例子呢？能给我们讲解一下吗？我做过比较多的是从我的这个老本行，就跟那个何教授是一样的方向，这个高能核物理这个领域当中，先去来去做的这个 AI 怎么样去帮助我们核物理里面的很多计算啊？我做过的其中一个研究是重离子碰撞，想要去通过重离子的碰撞来去了解这个 QCD 是一种强相互作用，它的这个物态在致密以及高温的状况下能呈现什么样子的属性。那重离子碰撞是地球上唯一能去实现这样一个物态的实验手段，但是重离子碰撞这个实验呢，它的整个的演化是非常复杂，而且其中涉及到的物理的因素太多了，就其中每一个物理因素，我们都没有一个比较准确以及比较基于第一性原理的认识，但我们能看到的实验能做的就是直接去采集最后这个整个碰撞得到的产物，怎么样从这个产物来去反推你这个碰撞当中所产生的一团致密高温那个火球那个物理的属性，这是一个反问题。那神经网络或深度学习实际上是求解这种反问题的一个特别有力的一个工具。那我们第一个工作呢，就是利用了这种神经网络基于大数据学习的这种一种方法，所以我们相当于是把。来去从我们的目前很多那个相对论流体力学的模拟当中。喂，哎，老师，现对，在就听到通过了。大数据的这种方式，哎，啊，能听到吗？能了。网络是不是有点问题？老师那边有一点点卡。我们老师，所以刚才提到说这个反向的，是不是就实际上就是说，我的理解就是喂？说，哎，等等。哎，我信号断了是吗？不好意思。有点卡住。有点卡住。哦，啊，刚才我讲的就是现在怎么样？现在能听到。现在好了吗？喂，现现在在好了好了，吗？但还看画面还是有点卡。对，画面有点卡。哦，我现在这个网络环境可能是稍微有一点点卡。刚才我是哪个地方断的呢？刚才是从说完了说，用这个神经网络，然后采集到这个叫什么重离子撞击的结果那一块儿。啊，对，反问题就我们是，就反是，问题，反问题，对，就从一个大数据的角度，通过我们的理论的模拟来去产生大量的数据，从里面来去构建一个从你的这个碰撞的末态到你的这个 QCD 这个强相互作用它的物态属性的一个反向映射。这是我们的2016年跟华中师范大学的庞龙刚教授我们一块合作的一个工作，那是我们。算是我们两个第一次进入这个 AI for Science 这个领域，2016年啊，那个文章最后也发表在了 Nature Communication 上面。那后面呢，我们又陆续进行了一系列的拓展，就包括说，用它跟一些什么场论的结合呀，跟格点的计算呀，以及跟一些那个其他的这个物理的计算，像是通过薛定谔方程去反推我们的相互作用式等等这样的一些工作，进行了一系列的这些探索。老师还有什么想问？那也就是说我能不能这么理解？就是说，我们搞物理的人是吧？因为我其实虽然说你曾经带着我做过这些方面的问题，但是我可能还不对这个 AI 也合不是作。特别的在行。
我从一个搞物理人的角度来说，就是说我们搞物理的人一般就是搞两个问题，是吧？第一个就是你造模型，就是说从一堆繁杂的数据里边，实验数据里边去找一些规律出来，找一些物理规律出来，是吧？干这件事情，这件事情是不是说现在 AI 能做这样的事情吗？你要造模型的话，目前可能还没有见到说 AI 直接你比如说是吧？比如说我把当年那个，牛顿之前那些天文学家观测到的那些数据是吧，给 AI 是吧？他能不能告诉我这个万有引力定律？这个是可以了，这个是已经有这样的工作了，发表在 PIR 上，就是有那个或者说我们能不能把一些什么光谱啊，或者说观测的数据给 AI， 它能告诉我什么薛定谔方程，这个能不能办到？方程这样的工作还没见到，但我感觉你构造合适的神经网络，能满足这个特定的对称性之下的话，是能够去给你去写出这么一个薛定谔方程来去。满足你所观测到的所有的光谱的那些数据，实际上有这样的一个工作，就是把比方说天文的观测全都放进去，就像开普勒当时做的那个工作一样，他怎么总结出那些天体的这个三大运动定律，是吧？那 AI 对于做这样的事情是非常擅长的，只要我们的数据量是够，而且数据里面就是蕴含了那些物理的这个规律的话，那些 pattern 的话。那这是不是如果说真能做到这一点的话，那是不是意味着我们这种搞理论的物理学者是不是就要大量的失业呢？当然目前还有可能最近的这50年的话，我们肯不一定说理论物理学家就被代替了，因为我们还需要去解开这个黑盒子，是吧？这个黑盒子的解开本身这也是一个理论物理的问题，比方说你想知道这个神经网络训练的动力学，这本身是一个 NP-hard 的一个计算问题，那从物理上比方说有可能通过我们的一些场论里面的一些知识啊，或者说通过一些那个重整化群这方面的去理解，能够去帮我们一点一点打开这个黑盒子，只有当你能打开这个黑盒子了，我们才敢去信这个黑盒子给出来的这些物理定律，新的物理定律的这些认知啊，是吧？实际上我也听过一个报告，是今年4月份在阿姆斯特丹那个会议，就叫做AI for Fundamental Physics， 其中请了一个哈佛大学的一个教授，他在上面讲了一个观点，就是说我们人类社会的发展，被推动的起很大作用的是我们这个整个人群当中的一小撮人物，比方说牛顿、爱因斯坦、狄拉克这帮人，有了这帮人，我们有了现在的各种的 modern 的技术，是吧？手机啊、飞机啊，就所有的这些技术都有了。那我们要画一个人群的这个智力分布的话呢，这一撮人可能是落在了这个分布的最右边，是一个落在一个尾巴上 tail 上。那有了人工智能，特别是目前的这个大语言模型，它能够提高我们整体人群的这个分布水平，就有可能把这个分布 shift 一下，往右移一下，这样就有可能造成我们社会当中不只是有那么一小撮了。而是有一大撮这种可以去推动社会发展的这种，这里面的那些贡献可能就慢慢的也会替代掉以前那些理论物理学家在做的那些工作，比如说我创造一个模型来去验证模型，跟实验去对比这一系列的这些什么实验数据分析啊，什么就根据这个实验数据分析能不能找到一些不一样的规律啊，然后对这些不一样的规律能不能总结一个方程啊，这一系列的 routine 的工作可以让 AI 来去一步步的代替。当然我自己的看法是可能不会在最近的这几十年来去就能实现了，但是我们正在朝着这样的方向去努力。这个问题我有两句想说的，就是其实您刚才问的非常贴近于我的研究专业，就是我说我觉得是这样子的，就看您说的模型是一个什么样的模型。假如你说的这个模型是我不知道具体的表达式，但我现在想知道经验上某一组输入的参数，我想知道这个物理现象最后我关心的因变量应该是什么，这个神经网络是肯定完全可以做到的，你只需要收集一堆数据然后让它拟合就可以了。那么我觉得可能对于物理学家来说更关心的一个问题是，我能不能根据数据提取一个，比如说天文数据我提取来一个 GMM 除以 R 平方这样的一个式子。 对这个是一个其实现在有一个非常前沿的领域叫 AI for Science，他们就很关心这样的问题。然后在今年上半年的时候呢，其实就有这样一篇工作吸引了大家的注意，
叫科尔莫格洛夫阿诺德网络，叫 KAN。 这个网络它有一个特点，就是你给它一堆输入数据和输出数据之后，它可以找到一个编码长度比较短的描述输入到输出的这个公式内部的这个表达式，就是它不仅能够把这个输入输出的规律拟合好，它还可以给你一个表达式，它就可以给你一个经验公式。然后他们在实验里头试验了那些简单的万有引力啊，或者说什么这个阻尼振动啊，包括还有一些什么泊松分布的什么采样这种之类的，然后发现基本上都可以做得比较好，就它输出的那个函数形式都是我们关心的那种函数形式。所以在这件事情上，我觉得未来AI 可以做的事情的确是非常多的，至少它可以帮你，比如说我们再也不需要像地谷当年和那样的事情，对吧，那样艰苦。但是呢，我觉得您也不用太担心，就是毕竟你模型做出来之后要验证它，然后你要通过一些基础的第一性原理，直到我推出这个式子为什么是成立的这一部分，目前来看 AI 还有很长很长的路要走。而这一部分我觉得才是做物理的，尤其是做理论物理的这个研究者他们真正的价值所在。嗯，周老师，您听了我们刚才演播室的讨论，您有什么想说的吗？我看您一直在那边微笑。没有，我很赞同刚才提到的观点，包括他提到这个看的这个工作，他是由 MIT 的那个刘子明来去最近做出来的。最近我们也在尝试用这个看。对，你们我好奇你们试着用了好用吗？其实因为这篇文章其实被拒稿了，然后也现在也有很多批评的声音，说其实没有那么神。其实我也很关心，比如说在一些非常具体实践的场景下，你们用的效果咋样？我们只用了一个特别具体的做一个 ADICFT 一个很具体的这么一个例子上，当然那个模型。就我们用的那个理论物理的那个模型的那个表达式，它是只有有限个 term， 就我们那几个有限个 term， 对于看而言还是比较容易去抓取的。Okay. 但是这个看的能力，我自己的理解的话，肯定也会比较依赖于，比方说你有这个，你中间是用的这种样条差值是吗？你到底是用了多少个是吧？多少次、多少层等等，这都会影响到。而且呢，你能够表达是不是能表达所有的？那种 analytical 的 format， 这个还没有一个很好的证明是吧，只能说是一种 approximating 这种在近似意义下你可以去做它。确实确实，谢谢。我来补充一下。 好刚才各位老师聊了之后，我觉得因为我自己是来自于理论物理研究所，我主要从事理论物理的研究，就是我觉得可能何教授的担心不完全，就是有些时候我们理论的研究或者物理学的发展并不都是从实验数据里面我们总结出个规律，就像地谷到开普勒到牛顿定律。那比如说举一个例子啊，我们知道这个波尔的原子模型对吧，说这个电子在原子核外走，它走一些分裂的这样的一个能级，这种思想它并不从实验里面最先总结出来的。而另外一个很有名的一个例子，我觉得就是爱因斯坦的广义相对论。他提出广义相对论并不是说当时的一些观测跟我们原有的牛顿力学或者牛顿引力不符合了，然后我们需要去用一个新的理论来替代牛顿的万有引力定律。而爱因斯坦呢，他完全是通过思想上面的这样的一些考虑，因为他发现呢，他在1905年提出来的狭义相对论跟之前的牛顿提出来的牛顿万有引力定律之间在理论本身存在深刻的矛盾。他为了解决这个矛盾，他花了10年的时间，在1915年，完全是从一个理论家的一个思想的构造出这样的一个爱因斯坦的广义相对论。而爱因斯坦广义相对论它的爱因斯坦场方程本身并不是推导出来的，并不是说从我们已知的原来的这些物理我通过推导出来的。我觉得在某种意义上来说，爱因斯坦的广义相对论或者爱因斯坦场方程是他 propose 出来的，是他丢出来的一个东西。它对不对呢？但我们物理呢，我们是说讲究实证主义，它对不对是要用实践的观测去检验它对或者是不对，对吧？但是我们并没有发现它可以通过一个完整的一个逻辑链条，我们从狭义相对论或者是再加上牛顿万有引力定律，我们就能推导出爱因斯坦的广义相对论，这是不可能的事情。所以我总是最近我也在思考这样的一个问题，是 AI 在物理学 AI for science AI for physics
它能够起到的，目前我觉得能看到的，它起到一种重要的一个辅助作用，但是它目前来看还很难替代人。所以当我想通这一点之后，我觉得我的方法可能还是比较保险的，我可能不会明天就会失业。所以像老师刚才讲的，就是说我们很多的这个理论其实是卡在最后要验证的这一步。也不完全是，有些时候可能是一个思想观念的一个突破，比如说爱因斯坦他提出广义相对，之前我们说两个物体相互作用，我通过万有引力，我通过超距相互作用，两个有质量的物体就能产生牛顿引力，对吧？但爱因斯坦说，哎，不是这样的，我们引力呢，它完全可以等价为一种时空的一种弯曲。我觉得这对之前的所有的物理学家来说，这绝对是一个石破天惊的事情，大家从来没有想象过这样的一件事情。所以我想一个方面呢，是我们有一些理论很超前，我们可能需要更好的实验来验证它，但是呢，我觉得也许最终我们推动物理革命性的变革，可能还是需要新的思想。我觉得这个呢，也许是我们从事基础研究、从事理论研究的人未来我们需要努力的一个方向。我也补充一句吧，就这一点非常好，也就是说关于人工智能对于物理的话呢，可能很多人的那个观念是它只是在基于这个数据，是吧？你通过训练数据来去得到一个规律。当然人工智能它也不只是能够去做这个事情，它本身也可以来去做，比方说你基于能量模型，或者说你去基于某一个给它一个有效的作用量，能让它去发挥作用，甚至是它给你去构造某个有效作用量，你去放在一些场论的系统当中的时候，就从这一点上，我们问的问题可能就是说，人工智能有一天能不能像人类一样有想象力，有着某种创造能力？那刚才这个老师提到的呢，实际上就是说，很多理论物理很大的突破呢，是来自于这个非常有创造性的 proposal， 非常有想象力的一些思想。这些思想是不是也能够被人工智能有一天能够获取？我个人感觉有可能会，当然也不是在最近的这一二十年。周老师，您刚才恰好就是解决了我想问的这个问题，因为我刚才就想问来着，就是在您的这个应用的里面 ，AI 有没有提出过一个让您都觉得哎，好像我自己平时都不会想到的这种理论或者是研究的方向什么的？我还没有遇到过，我用过那个 ChatGPT， 一般都是我要去给他一些提示，他能够根据我的提示来去给出他一系列的这个方案。你也可以问他说，就某个问题，你能不能提几个不一样的想法？那些想法基本上看上去都稍微有点 trivial， 就是很惊讶的，或者说让我感觉哎挺 promising， 而且挺有创造力的，我还没见到。但是我见很多人其他的一些领域里，或者有一些 blog 博客上有提到说，也能提出来一些他们以前没想到过的一些 idea， 但那种 idea 肯定是不能跟刚才这个提到的像爱因斯坦那样子的一些想象力所同样 level 的，都是一些可能是基于某几个以前的那些 idea 来去组合呀，或者说是来去柔和一下的那种还是基于一个逻辑推导性的那种 idea， 没有说是一个完全创新的、完全不一样的一个东西，这还没见到过。周老师，谢谢您，已经了解了，就更多的还是，从经验去推演，或者从您给他的东西，然后对，就是凭着我们对现有世界的理解，然后他再去二次去理解这东西，而不能像我们说的爱因斯坦当年是完全创新的这么一套东西出来。对，因为当下这个大语言模型，我们喂给他的也都是我们人来去造出来的那些数据嘛，所有网上的也好，所有的书籍也好，都是我们人创造出来的，然后给他的基于已有的经验啊。好，谢谢周老师，感谢您参加我们今天的节目。非常感谢。谢谢。那我们一会儿还要视频连线另一位专家，但是在我们连线这位专家前，我们先进行一波这个抽奖啊，毕竟这么长时间了，好像也没抽上。那我们今天第一次的天选时刻抽奖，奖品是小电视无线蓝牙鼠标两个。大家还是在 B 站中科院格致论道讲坛的直播间，点击屏幕上的参与按钮，发送口令上 B 站看懂诺奖，就可以参与抽奖。那在其他直播间的小伙伴也可以跳转到我们中科院格致论道讲坛的直播间来参加这次的抽奖。
曼氏，其实我刚才听老师说这个，嗯，说这个就是说，究竟未来就人工智能究竟有没有思考能力？我觉得这应该是你也想过很多很多次的。是的，嗯。然后这个问题我的看法是这样的，就是，你首先得定义一下什么叫思考，什么问题都需要先定义一下。嗯、比如说，最早的时候，你可。1945年、1946年我们做最早的计算机的时候，那个时候我们觉得你可以算两个超大的数字的加法和乘法，这已经是一种思考了、嗯、然后到后来比如说我们深蓝的计算机，我们可能会觉得你能够去下棋，这就是一种思考了。到现在后来我们会发现 AI 的发展就是让那些我们觉得微妙的，曾经我们觉得是很难非常清楚的用干净的数学表达的这种思考，然后 AI 能够越来越多的接手并且去模拟人类的这样的一个过程。所以如果你把思考 这个概念定义的比较基础的话，那么其实 AI 很早就会思考了。思考本质上就跟计算什么3+3=6一样，是没有任何区别的。但是我猜可能我们更关心的事情是 AI 能否实现那些我们觉得非常人的，有人的这种特点，这种创新，这种创造人性的这种之类的思考。比如说有没有一天 AI 可以写出一部让我们每个人都潸然泪下的小说和剧本， AI 有没有哪一天它可以提出一个让我们觉得非常有启发甚至推动整个基础科学往前前进的理论，会不会有这样一天呢？这个问题其实我觉得直到今天来说也还是一个不太确定的事。但是有一点是确定的，就是我们肯定是在历史上最接近于有这样一天的这样的一个曙光的位置，就是 Artificial General Intelligence AGI， 就是这个最新的大模型，它真的让研究 AI 的人非常非常的心潮澎湃，就是因为他把人类曾经最为微妙的这种语言，这种逻辑的思考，他做到了一个前所未有的高度。然后最新的 GPT-01 他已经可以实现一个很长的这种链条的这种逻辑的推导和思考。所以这个未来会怎么样呢？我们不得而知，但是很有希望。不过我个人，这是我个人的看法，就是目前我们的 AI 发展这么久，其实依然没有解决一个特别根本的问题，就是你看它所有能解决的问题基本上都是一个非常就是定义良好的问题， well defined 的问题。比如说棋下到最后是赢还是输，那是有一个非常清楚的数学一般的公理一般的这种定义的，对吧？或者说你的一个代码写出来是不是符合这样的结果，这种样子之类的东西。就你会发现 AI 的发展它一直离不开这样一个特别死板的，特别呆板的，特别需要你量化去告诉它对还是错，好还是坏的东西。但是这只在我们日常生活中能处理的很少一部分问题才会有这种特点，比如说下棋，比如说数学，比如说一些精确的这种有量化标准的东西。那我们刚才所提到的创造，你怎么去训练它？你怎么告诉它这篇文章是更好的，那篇文章是更差的？也许我们今天觉得它很好，之后就会觉得它很差了。我们怎么样可以在之前从来没有某种理论的时候，我们让 AI 知道这样创新是有希望的？我们怎么去用一个量化的东西能指引它做到这一点？这件事情是相当相当难的。而对于这一点突破，我觉得其实很长一段时间内可能都还不会有希望。嗯，对。好，谢谢曼氏。那我们还有第三位老师，刚才已经在线上等着我们跟他去连线了啊。这是董卫明老师，是来自中国科学院自动化研究所的研究员。董老师您好，您在线上了吗？你好，你好，我在线上，主持人好。哎，董老师好。董老师，我能先问一下，就是您的研究领域是什么吗？我的研究领域是人工智能艺术。就是啊，就刚才提到的，对对，其实就是像刚才提到，就是这个属于这个人工智能在这个创作领域啊，就是这个 creativity 领域的啊这么一个方向。哦啊，那曼氏肯定有问题要问关于这方向的。对，其实我最想问的问题就是我刚才说的问题，就是对于美
或者说我们觉得这种感情就是主观的，就是就对这种非常主观的，就是我也跟很多研究文学和艺术的这些同学打交道过，老师打交道过，他们天然就是抗拒这种定量的、定死的、静止的这种评判标准，他们甚至觉得艺术和创造本身就是反这种定义和量化的。那 AI 怎么样可能有可能去解决这个问题？现在发展到一个什么阶段了呢？其实我自己呢，在这个人工智能加艺术的领域呢，我其实研究了很长时间，研究了很多年。怎么说呢？其实就是在这个前大模型时代啊，就是这个大模型出现之前，或者说咱要给一个时间点的时候，2022年吧之前。其实很多人跟我聊，就是说这个未来，就是人工智能如果发展在什么领域、什么方面，这它不会取代这个人类啊。然后我每次我基本上都跟别人讲，我说这个那就是艺术，肯定这个艺术，因为艺术它是有创造，它是有创造力在里面。我就包括虽然我自己研究人工智能艺术，我一直都认为说人工智能可能最难攻克的就是艺术领域，但是没想到这个大模型出来之后，艺术是第一个被人工智能攻克的领域，包括我自己我都非常的震惊啊。然后其实你现在呢，你去网上去看啊，其实我们已经能够看到很多很特别，现在比如纹身图，这个纹身视频，大家知道就是今年那个 Sora， 包括就是我们国内也有一些这个一些互联网大厂也推出这个纹身视频大模型，已经非常非常的逼真啊，它生成的这个视频已经非常非常逼真。但是就像张老师刚才讲到这个美学啊，就是这个美学这个东西，其实这个涉及到美学的东西呢，在这个人工智能领域专门有一个研究方向，叫做这个计算美学啊，它其实就是说我怎么把人的审美去给它进行量化啊，就是包括我自己我也研究过一段时间，就是这个方向。这个方向其实最初啊，就现在研究的最深的呢，就是计算摄影美学。说白了呢，其实就是说我让机器去自动去评价一张照片是好看还是不好看啊。然后就是 AI 领域是怎么做这个事情的呢？其实就是从一个摄影网站啊，就是有一个网站，就是它是一个这个网站呢，它会定期举办一些这个摄影比赛。然后呢，他就会有这种专业的摄影师对每一张作品啊，就每一个摄影作品去打分。然后呢，就有人呢，就之前可能已经有十年了，差不多。有人呢，就是从这个摄影网站上，就从这个摄影比赛网站上，然后收集了，应该是25万张左右的这个图片。然后每一张图片都有，超过200个专业人士给他的打分。然后就用这个神经网络啊，其实就是今天获奖的这个神经网络，然后去训练了一个量化的模型出来，其实就是说用神经网络，然后利用这个大数据，他想尽量的去拟合人类的这个打分的这个对摄影作品这个打分的标准。当然就是说我们其实一直都在讲说这个美学啊，美特别审美这个东西，它是有个性化，其实就是说你同样一张图，可能有的人看好看，有的人看他就觉得不好看。但就是我们至于 AI 领域，我们如果说我们一定要做这个事情，那我们怎么办？我们只能是说我们尽量让这个 AI 它训练出来的这个模型能够符合大众审美。因为就是它从艺术学的这个角度来讲呢，就是有一个概念叫做艺术观赏力。它就是讲呢，它讲的一个概念就是说所谓的一件艺术品啊，就是它能，如果说它能算得上是一件艺术品，那么它应该要符合大多数人的审美，也就是所谓让符合这个公众的审美。那么就是人工智能领域，如果在这个创造力啊，或者在这个美学审美方面，也是就是只能从这个角度。当然现在也有一些说针对这个个性美学啊，个性这个创造力去研究，比如说去收集一些这个某个人的他这个审美的数据，或者这种创作的数据，然后去训练一个这种个性化的模型，也有这方面的研究啊。反正大体呢就是这样的一个状态。谢谢。何老师和黄老师有什么想问给董老师？董老师，就是其实这个问题我自己有过一些浅薄的一些思考啊，比如说我觉得这个可能跟进化有关系，就是为什么呢？比如说
我们所有的东西都是我们的意识，就是我们大脑反映出来的一种东西。比如说我听个音乐，我什么是好听的呢？就是我听起来我很高兴，对吧？比如说我们在音乐里面，无论是各种音乐，比如说小提琴啊，或者是钢琴啊，其实它都有某种和弦，对吧？嗯，其实和弦我觉得它就反映了某种人普遍的一种共性的一些东西，而我觉得这些东西可能是反映的是可能是进化出来人具有一些共性的一些东西，我会不会跟这些东西有关系？所以呢，事实上包括艺术，包括画画或者是音乐，其实际上它背后还是有一个规律，只是可能这个规律我们没有完全掌握而已。嗯，我觉得应该是，你就像就是说有一些，比如说声音，咱就拿这个声音来说，比如说人，我们如果听到那种，比如说这个磨玻璃的声音，对吧？就是你是用一个什么那个，是用个海绵还是用什么去摩擦这个玻璃，那么大家都会感觉非常的难受。其实就是我虽然我自己这个我理解可能比较浅薄，但有可能它真的就是像您说，就是我们在经过了几百万年的进化，然后就是我们的生理结构就进化成现在这种程度，比如说我们的生理结构造就了我们对某种声音我们就会非常的难受，我们就会非常的厌恶。那么另一方面，我们对某一些声音，或者说比如说如果是这个音乐领域，我们可能对某一些旋律，然后在这个比如说如果是绘画领域呢，可能我们对某一些这个色彩啊，某一些这个色彩的组合，我们就会感到非常的愉悦。这很有可能是我们经过这么多年，有可能是比如我们的祖先他在这个与大自然的搏斗过程，他在这个为了生存过程，他可能遇到一些什么事情，然后影响了他对某种比如说我们这个听觉系统还是我们这个视觉系统，他在进化过程中就发生了某些变化，使得我们可能我们就会去天然去喜欢某一些颜色，我们天然就会去喜欢某一些旋律。我觉得很有可能确实有这方面的关系。嗯，何老师有什么想问给董老师的问题吗？我没有什么问题，因为这个艺术方面我不是特别懂。那何老师，我问您个问题，就是我刚才也看到弹幕里小伙伴有问啊，就是这问题可能我问的有点虚啊，就是您觉得物理学更偏感性还是更偏理性？物理学肯定是更偏理性的呀。嗯，就是从，但是如果说刚才黄老师也说了，他其实需要想象力和创造力的地方也非常多。对，但是总体上来说，我们可能有时候一些故事会让你觉得它很感性，但实际上在这个思考的过程中，它肯定是更多的是一种理性吧。嗯，就是更多的还是要很严谨的。对，我也同意 何老师的这个观点。尽管我说我们在科学创造的过程当中，特别是突破性的创造的过程当中，我们可能需要一些灵感，但是我们这种灵感并不是随机产生的，就是说它还是需要我们长时间的训练，长时间的思考，最后可能才能产生，通过理性的思考可能最后才能产生正确的一种新的思想。嗯，对。董老师，嗯，感谢您今天跟我们的分享。不客气。哎，谢谢您参加我们的直播。感谢邀请。哎，老师再见。好的，再见。嗯，那我们现在聊回刚才说的这个人工神经网络啊，曼氏其实已经说了一些了。然后我想知道，我想问问两位老师，就是他这个人工神经网络在现在的就是您两位的研究领域里面有什么已经在做的应用了，或者是可能能应用的地方吗？你比如说在一些，刚才我提到就是说我们做物理的人不是一般就是干两，就是。不是特别准确啊，一般就是干两件事情是吧？一般就是我们想要去从一些实验数据或者实验现象中去找到一些规律，这个就是刚才这个周凯说的那个反问题是吧？这个我们是可以做的。另外一个就是我们搞物理的人要做的一件大的事情，就是我们要去求解一个模型或者求解某种方程是吧？比如说我有了这个牛顿第二定律了之后是吧，我要去面对具体的一个问题，我要去解这个方程是吧，但这是一个最简单的问题了。但还有各自，当然我们在现实的研究中碰到的这个都是非常复杂的，有可能你根本没法解析求解，所以的话呢，你就需要去设计某种这个，你就需要把这个模型放到一个大型的这个计算机上面去求解。那么这个时候的话呢，你就需要去设计一种算法，而这种算法的话呢很可能会遇到一些问题，要么你这个算力不够，要么你会遇到一些
本质上的，比如说那是符号问题这样的东西，使你没法干下去，是吧？所以的话呢，就有时候这个 AI 的话呢，它就有可能用来帮你，就是说提升你的这个计算速度，或者说使得你原来没法算的东西现在有办法算了，就是说它可以干这样一种事情。也就是说，不管是我们物理学家常干的第一件事情，就是说我们去想找到一个规律，第二个就是我们要求解一个模型，它实际上都是可以干这样一些事情的。当然还有另外一件事情，就是说我们可以去处理实验数据啊，这些当然这个是它非常容易做的一件事情了。当然我不知道还有没有别的，跟那个黄老师可以再补充一下。好，首先呢，我想说一件事情，就是说其实我之前对 AI 的接触是比较少的，当然我也不太会下围棋，但是也下一点，但是当然下的不好。但是 AlphaGo 打败人类，我觉得这是让我非常震惊的一件事情。而且呢，我们可以看到他下围棋的这个策略可能不完全与和我们学习围棋的时候的那些定式是一样的，对吧？它可以有一些新的定式，所以我想未来人们可以呢是跟 AI 学习新的围棋的策略。我今年上半年有一件事情非常的打动我，就是 AI 在物理学上面的一个应用。就是我们现在呢，大家都说人们越来越内卷，各个行业越来越内卷。我看过一篇文章，他说为什么会越来越内卷呢？是我觉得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原因是我们在基础科学、基础研究上面没有突破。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方面是我们人类社会的进步事实上是跟我们对能源的运用是密切相关的。而基础物理学的发展告诉我们，这爱因斯坦的狭义相对论，就是智能方程告诉我们呢，我们可以从核能、从核裂变、从核聚变，可以有取之不尽、用之不竭的能源。特别是核聚变，如果我们人类能够实现可控核聚变的话，可能就可以完全解决我们的人类的使用能源问题。我相信对人类的社会的进步起到非常大的推动作用。但是呢，我们目前为止，据我所知，在核聚变领域里面呢，最主要有两个思路，一个是激光核聚变，还有一种是磁跃式核聚变。因为要核聚变呢，我们需要一种高温高压的去压缩一团带电的粒子。而我们知道呢，几乎我们所知道的所有这些物质都没有办法承受这么高的温度和压强。那么人们想那个办法是什么呢？用磁场来约束这些带电的粒子，就是等离子体物理。但是等离子体它的这个演化非常的复杂，所以呢，大家就会发现呢，它是一个高度的非线性的一个物理过程。所以这个系统呢，它非常容易崩溃，也就是说我们没有办法能够把这团等离子体能够持续很长时间的约束在一个高温高压的状态，使得它们持续的发生核聚变，来为我们人类提供源源不断的能源。而今年上半年，这普林斯顿大学有一个研究组，我觉得他们非常有想象力，他们就利用 AI 试图来实现对等离子体的不稳定性实现一种预测。这样的话呢，他们就可以通过一些别的办法来控制这些不稳定性，从而实现等离子体更长时间的可以实现核聚变。所以我之前做梦也没有想到 AI 很有可能帮助我们去解决能源问题。我觉得这是一个，所以 AI 我觉得是才刚刚发展，我觉得它完全打开了一扇新的我们认识这个世界和利用这个和更好的去利用这个世界的一个途径。我觉得这是非常让人印象深刻的一件事情。那么今天呢，我几乎是第一时间就得知了诺贝尔物理学奖颁发给人工智能和神经网络。我的第一反应是这怎么是一个诺贝尔物理学家，是吧？我想大多数人的反应是一定是这样的，我也是这样。但是呢，至少从我个人的研究和我的见识来说，我觉得在现阶段可能 AI 还不能够完全替代人，但是呢它一定给人一个很重要的，对我们做研究有一个很重要的辅助的作用。事实上我们研究所，就是我们是理论物理研究所了，我们事实上在9月29号，就是长假之前几天，我们研究所专门组织了全所的科研人员，我们就想要去问一个问题，
这 AI 怎么推动基础物理的发展，对吧？大家说啊，现在我诺贝尔物理学奖可能都不是给物理了，是给 AI， 对吧？给人工智能、神经网络。但是现在我们从做物理研究的人来说，我们在想的是另外一件事情，就是我们怎么样更好的利用 AI 为我们从事基础科学研究，来帮助我们做基础科学研究，从而实现新的物理的突破。我们研究所呢，接下来将会继续去布局和推动这方面的研究工作。嗯，好，何老师有要说的、要补充的吗？对，我其实我今天听说这个诺贝尔奖颁发给神经网络了之后呢，我第一时间想到是完了，我今天又要打酱油了。但是的话呢，我刚才听了大家的这个讲解，我其实又在努力让自己去接受这样一个诺贝尔奖。其实我现在的对这个奖的这个想法是这样的，就是说第一的话呢，正如这个曼斯所言，就是说这个人工这个神经网络本身是吧 ，AI 本身它最初的这个发源就跟这个统计物理有非常非常好的联系，也就是说它实际上还是脱胎于物理的，是的，直接来源思想直接来源于物理的。第二一个呢，实际上在我们这个诺贝尔物理奖也还有这个化学奖嘛，在这个这么大概100多年吧，它这个历史中啊，实际上也有一些颁发给一些我制造出某种非常 general 的仪器啊，这个仪器它可以有很广泛的应用，对，但这个仪器本身可能它本身的这个在物理上或者什么方面化学上没有那么惊艳，但是发现它真的有很大的应用，这种也可以获奖的。所以这个 AI 或者神经网络的话呢，可能我们可以把它理解成这样一种很 general 的一种仪器，是吧？它在各个领域，在物理学的各个领域，包括其他的领域，化学啊什么里面都可以有用，是吧？所以我们有可能可以把它做这么一个理解。这样子的话呢，可能我们可以更好的去接受这样一个物理学奖颁发给这个神经网络的这么一个事实。对，我现在可能就是有这么一点感悟吧。嗯，对，我有个问题想问曼氏，就是刚才不是提到说这个人工神经网络这是一个模型，就是我问的可能特别外行，我不太懂这个，就是它是这一类模型都叫这个，还是说它有没有一个就是怎么说基础的一个框架，是我们基于它上面去开发这个，就像比如说它有一个 input， 有个 hidden layer， 有很多 hidden layers， 然后最后有一个 output layer， 它是说这是有一个已经成型的，就比如我做个 app， 我可能有一个 framework， 那它有没有这个框架本身在这儿的，然后让我们说其他的是，还是说它是一个通用的东西？啊，这个我感觉你这个问题问的就大概是说ANN 就是 Artificial Neural Network 这个概念它到底指的是什么，它是不是有一个通用的绝对的框架在这里。对，其实这个问题我感觉在我们的研究领域里并不是很通常去纠结这个词语的去使用，而且 ANN 这个名字其实现在甚至我们都不太会去用，我们基本上都会说一些更具体的模型结构，比如说 CNN 这叫卷积网络，我们说这个 ResNet 叫残差网络， Transformer 叫这个转换器，我们一般就叫 Transformer。 所以 ANN 它其实是一个非常非常广泛的名称，你知道吗？就是ANN 就如同在我们研究学术里头叫科学这样一个名字这么大的一个名号里，我们所有从当时连接主义最开始的这个试验的模型到今天我们用到的 GPT， 中间这一系列大家在不断的优化，不断的调整，不断的去设计更精巧的效果更好的网络，这些网络其实它们都可以被称作人造神经网络，因为它们都是人造出来的，它们都是在用数学或者说代码的这样的一个世界去模拟这个一堆神经元的这样的活动，以及它们可能会产生什么样的输出。对，所以这个呢就是我们通常会说这个玩意儿叫人工神经网络。而人工神经网络到底该怎么搭，其实是一个一直很活跃的问题，每次当这个网络它的基本结构能够有一个新的范式的革新的时候，我们就会看到有一类之前不可思议不敢想象的任务可以被新的这种网络去完成，所以它还是一个非常非常活跃的这个领域，大概是这个样子。
所以我可以理解就是它迭代还是很快的在现阶段。对对对，这个迭代在最早的时候可能是十几年迭代一版，比如说最早这个六几年、五几年的时候是最早的感知机，然后是到了七几年、八几年我们看到有这个叫Hopfield 网络布尔兹曼机，然后到后面的支持向量机，然后到了这个一几年，然后后面的卷积网络，再到现在这些网络的这个结构就基本上是你每天上 archive， 你搜一下论文网站都能看到几篇新的，所以在当年都是这个样子。所以就是我们搭建它的时候，我们是理解它里面的所有的这个算法，并没有，并没有。这个其实就是当年这个研究领域一个广为诟病的事情，就是大家就戏称做这个研究叫炼丹。你知道为什么叫炼丹吗？你知道古代人都是怎么炼丹的吧？就是我这边找点这个东西，那边找点那个东西，然后合在一个丹炉里，拿火烤它个七七四十九天。烤出来之后，哎，也许我就能烤出什么这个什么长生不老的这种丹药来。在很长一段时间内，我们做这个研究的深度学习研究的人都调侃自己是调参侠或者是炼丹师，我们都是炼金术士。这边有一个这个模型的结构，那边有个那个什么，然后我们收集了一堆也不知道哪来的数据，反正不管三七二十一，我就训嘛，我就用损失函数去训嘛。然后训出来之后，也许哎，它效果就好了，那就是我练出了一颗金丹。但也许我最后练出来这个模型效果啥也不是，那就是我们有一句行话叫 garbage in, garbage out。你垃圾进去，垃圾出来，对，所以是这样一个情况。所以现在这个炼丹的速度或者说效率，它是受限于算力的，是吗？曾经很长一段时间内，我觉得其实就是在 GPT 出来之前，大家在炼丹这件事情上的这个工作的核心的方向的重点，其实还是去优化这个丹炉。就是说我这个网络结构可能这个地方连线这样连会好一点，那边我给你加一个跳接层，这边我给你加个什么，哎，我最后证明我在某一个数据集上的效果好了1%，然后1%我们可以叫 significant， 你知道吗？然后这个是当年的。但是从 ChatGPT 出来之后，我之前也有一期视频讲涌现，就是大家现在的观念就变了，大家现在发现其实模型结构没有那么重要，就是你只要有个非常非常厉害的模型，比如说现在的 Transformer， 然后你只需要把模型做得很大，把数据收集得足够多，有很多你以前可能调这个单炉怎么调都调不出来的问题，你把数据搞到10倍、100倍、1000倍这么大，你发现它突然就能做出来了。所以这就是为什么大家现在都在朝着大模型去发展，就是大家把这个重点都集中到了怎么收集更多的数据做出更大的模型这件事情上。你提到的这个大模型，这个大是指说它里面含的参数特别多吗？ 对，参数多，然后数据量，用于训练的数据量也非常非常的多。基本上你知道吗，现在这件事情已经夸张到比如说 OpenAI 想训最新的这种大模型，各个公司都想训最新的大模型，他们现在面临的问题是已经把人类有过的高质量的数据用尽了，就是现在想要继续用更多的数据把这个模型做得更强，但已经没有数据了，人类所有说过的话写过的文章这些东西都已经用完了，这该怎么办？对，这个就是现在这也是一个很大的问题，所以大家现在转而去想怎么样去利用好高质量的数据，这其实也是现在研究的一个前沿。所以怎么样去利用高质量的数据，指的是就是参数究竟该权重该怎么调吗？这个就是一个很专业很复杂的事情了，就基本上就是训练大模型，大家刚开始说啊数据越多越好，但其实现在又有一个神奇的发现，其实不是，它多的效果其实并不在于你的量提升了，而是在于你多的数据之后，它会有更多的几率包含那些更高质量的好的数据。就实际上现在大模型时代，大家发现最重要的事情就是有那种很优质的数据，只要有2%左右，2%到5%左右优质的数据，你可以训出来一个跟整个数据一样好的模型，这是大家现在发现的一件事情。对，还挺有意思的，这意味着我们在学习的过程当中一定要挑好的学习材料，一定要找这个好的老师。对对对，没错，就是这样子。两位老师有什么想补充给曼氏的问题？对，就是其实我们研究所，我们前几天就是9月29号我们讨论的一些，就是说一方面是去学，那我们是研究员，
我们还可不可以去教它，对吧？我们可以去教，对吧？我觉得这也许是一个新的思路。而且呢，最近呢，我对人工智能，自己也在想这件事情。我觉得在这里面，人工智能首先是它是一种智能，对吧？然后呢，它是像通过计算机或是这样的一些手段或者途径来实现，但我们最终的目的还是想实现人的智能，对不对？是的。所以我觉得这个件事情可能是跟一个非常深的一个基础科学问题有关系。我们做研究，我们做基础研究，我们知道呢有两暗一黑三起源。两暗就是暗物质、暗能量，一黑就是黑洞。三起源是什么呢？宇宙起源、生命起源和意识起源。而我觉得在这里面，这个意识起源可能跟这个人工智能有很深的联系。是什么呢？就是说我最近一直在想一个问题，就计算机我们现在用的是经典计算机，就是人的意识到底是经典的还是量子的。哎，这件事情我不知道，但是我不知道做这方面研究的生物学家或者医学家能不能回答这个问题，对吧？那如果我们的人的思想意识是经典的，那么我觉得有可能我们可以用经典计算机来实现人的智能。但是如果我们的思想和意识是量子的，那么可能我们最后需要量子计算机才能够真正实现我们最想实现的那个真正的人工智能。这是我最近在思考的一个问题，我也没有答案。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开放的一个非常开放的一个问题。我觉得至少对我来说，我会继续思考下去，也希望跟更多人来交流这方面的研究和想法。哎，我给老师推荐一本书，我不知道您有没有看过，叫《皇帝的新脑》啊。对，就这本书基本上从头到尾都在探讨这个问题，就是说我们在一个传统经典的这个物理学框架下。去 simulation 无视资源啊，我们 simulation 一个人类的智能乃至于意识是否可能，它在这里面有很多非常有意思的讨论和表述，都这里也推荐给直播间的大家可以去看一看，如果感兴趣的话。嗯，对，皇帝的新脑，对，是这样一本书。哎，作者还是不是徐一红是吧？是徐一红吗？我想想啊，那个 Tony Z 是不是 Tony Z？ 好像，原作者应该是。彭若斯、嗯、对，原作者是彭若斯、嗯、然后国内应该有翻译版。嗯嗯，有。嗯，既然刚才就是黄老师提到了这个量子，然后我在 B 站上其实也看见何老师做了一些关于量子的这个科普，老师可不可以跟我们讲一讲，就是现在这个量子计算，我们刚才也提了，说老师说如果要是这个人的思想是量子化，我们可能需要量子计算机才能解决这个问题，那老师现在量子计算是发展到什么情况了？你问我吗？嗯，我觉得这个问题还是由黄老师来回答。何老师太谦虚了。我量计算对我来说也是外行，我只在大学本科阶段接触过一些量子计算，比如说像消算法这样的一些事情。就是我们研究所有这方面的专家，事实上我这两天还专门请教了他。现在呢？量子计算它的一个最大的一个优越性在于量子本身它有纠缠，它本身天生就是并行的。但是呢，量子计算按照我的理解来说，为什么没有充分的体现了量子的优越性，它主要是因为我们现在知道这样的一个量子相干性它是非常脆弱的，它很容易被破坏，用学术的语言叫做退相干。那么退相干过程当中呢，它就会产生错误，而我们没有一个很好的纠错的方式，所以呢，我们并没有到目前为止还没有能够制造出通用的量子计算机来显示量子的优越性。但是我相信这个一定是非常重要的一个方向，也是我们国家目前布局的非常重要的一个研究领域。这个方向的突破，我觉得包括刚才我们对意识啊、对人工智能啊等等方向，我觉得都会带来翻天覆地的一个变化。但是据我所知，也讲的不对的话，也许听众当中也有很多这方面的专家，也希望大家能够批评指正。嗯，至少在我看来，目前通用的量子计算还没有实现，至于什么时候实现，我们还不是很清楚。
刚才我看弹幕里说了，触发何老师的词是室温超导，那我就要触发一下啊，因为我前两天我们的小助手跟我说，曾经有一个主持人问老师说，这个超导现象和量子力学有什么关系？然后被不是被您啊，是被另一位老师给批评了一下，说这个超导现象本来就是一个量子力学在宏观世界里的体现，能不能让老师给我们稍微解释一下？我不太明白你这个问题到底是，就是说为什么是老师也要开始批评我了就说为什么它是一个宏观量子现象是吧？对，首先的话呢，你首先它是一个量子的现象是吧，就是说它这个它应该是极低温度下，在极低的温度下，就是说在一个原则上它是一个无穷大的一个热力学体系，比如一个材料原则上你必须要是无穷大，你原则上就是在理论上你才能发生这样一种与超导所对应的对称性自发破缺的这样一种现象，所以的话呢，它就是一种宏观量子现象，它必须是首先它是量子的，第二个呢，它是一个热力学或者一个热力学系统或者一个统计物理系统中发生的一个对称性自发破缺，也就或者说就是它有这样一种长程序，是吧？这种长程序的话呢，只有在这个低温的时候才存在，温度一高了之后，它这个长程序就没有了。但对于这个超导来讲的话呢，它实际上它的长程序对应的就是这个库伯对的这个相干邻居，就这么一件事情。老师，那之前我们提说室温超导去年特别火，其实我们去年直播的时候也提了这个事儿好几回了，那现在今年了，它这个室温超导目前发展的怎么样了？这个室温超导的话，据我所知，这个国内的复现者联盟的话呢，一直在不断的更新他们的这个配方，是吧？然后一直有一些新的进展，但是据在这个韩国方面的话呢，其实一直据我所知没有什么进展，一直都是在可能都是在给人画饼吧。所以的话呢，现在可能上一次据说是在上一次应该是在六月份吧。六月份的国内的复现者联盟有了一些进展，但是现在可能我没有听说他们还有什么新的进展了，说不定哪一天又会发一个新的什么运营的文章出来吧，对。但是的话呢，目前就是说这个东西到底是不是真的，实际上，不好说，是吧？对。老师，我看今年的预测，之前一直都说是要给凝聚态这边的，那本来就是在凝聚态这边有哪些就是进展或者突破，是本来是有希望在今年获诺奖的，或者说是最近几年突破比较大的？当然有一个是我看了一下网上他们别人的预测啊，第一个是这个自旋电子学，自旋电子学这个实际上历史很悠久了，它应该是有好几十年的历史了吧，这个而且这个现在的应用也是非常多的。第二一个呢是这个转角或者磨角石墨烯，尤其这个的话呢，时间不是很长，但是我觉得这个如果与现在的这个 AI 相比，它如果诺贝尔奖授给他的话呢，我觉得我也更能接受一些了，是吧？啊，还有别的，比如说别的的话呢，比如说可能跟这个非阿米托普，这个我觉得也有可能是吧？等等等，当然还有很多很多。但是就是说，我觉得现在的话呢，今天我跟这个黄老师讨论了一下，就是说，我们感觉就是说，现在的诺贝尔奖，尤其是诺贝尔物理学奖，已经面临了一个什么，面临一种什么样的局面呢？就是说，有点这个蜀中无大将，廖化为先锋的这样一种局面了，就是说不像以前，比如说十年二十年以前，我们要去预测落奖的话，发现有一大堆的这个成果都可以得落奖。现在的话呢，就是说你相当于是绞尽脑子去想啊，去拎一些就是可以得落奖的出来，发现但是你跟之前的那些比，发现还是在这个 level 上可能都有一定的差距的，是吧？所以的话呢，这次这个诺贝尔奖，我觉得诺贝尔奖授予这个神经网络的话呢，我觉得可能是给我们这个物理学界敲响一个警钟，是吧？可能是给我们告诫我们啊，你们这些物理学家要注意了啊！现在我们已经绞尽脑汁，已经找不到可以颁发诺贝尔奖的物理学成果了，就是可能有这么一点警醒的意思在里边吧。对。那黄老师之前也提过，自己研究的领域其实是有点偏，就是引力波，然后暗物质、暗能量这块，其实它是可以算在属于宇宙学。
天体物理吧，天体物理引力宇宙学、老师能给我们介绍一下，就是最近您研究的这个领域里面有什么比较新的发现，或者是就是未解谜题有一点破解的希望了这种？我前面提到，就是我们做基础物理研究或者基础科学研究里面有大家总结出来特别好，就是两暗一黑三起源，对吧？那这里面的两暗指的是暗物质和暗能量，就这个东西是我们不喜欢的，但是呢，暗物质和暗能量现在在宇宙当中大概占了，总共加起来占了95%左右。也就是说，我们费了那么大的劲，花了这么多年，我们发现我们对宇宙的了解大概只有5%，还有95%的东西是不知道的。所以呢，这个两暗为什么在列在首位，就是大家也被称为暗物质、暗能量，也被称为现代物理学天空上飘着的两朵乌云。那么大家显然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而且在我们现有理论里面是无法解释的。那么我想在未来5到10年，在暗物质和暗能量的研究和观测方面很有可能会取得重大的突破性的进展。比如说我们可以在实验室里面直接去寻找暗物质，去探测暗物质。而在天体物理里面呢，我们将有新一代的天文学的观测设备，使得我们可以对宇宙进行更为精细的观测，也就是说我们可以在更小尺度上面去看我们的宇宙，而更小尺度上面宇宙的形态是跟我们暗物质和暗能量的性质非常的有关系。那包括暗能量呢，它到底是不是宇宙的常数，对吧，等等这些问题，我们都有可能在未来，在包括中国的一些天文学设备，比如说我们未来几年中国还要发射中国的空间站巡天望远镜，对吧，这些所有的这些新一代的天文学的观测设备，是在未来5年到10年是有可能在这些方向给我们提供更多的线索，有我们希望在这些方向取得一些突破性的进展。所以老师，就是现在我们还是没有办法能够直接探测到这个暗物质和暗能量的，是吧？是的，是的。那我想问问，对于这个就是宇宙起源的这块，我们是不是现在也没有一个确定的就是言论能说， 有一个相对支持人数多的理论，是吧，大爆炸理论？对对对对，是这样的，就是说我们研究宇宙学，我总喜欢跟大家打个比方，就是宇宙学和我们最经常接触到的哪一门学科有关系，我不仅叫做学问，叫做我觉得跟考古学有很多相似的地方，就是我们宇宙，我们知道现在经历了138亿年的演化，也就是我们从宇宙诞生到现在，我们现在是在宇宙年龄是138亿年的时候，我们人的寿命大概只是100年，对吧？但是呢，我们想要去问138亿年前发生了什么事情，这当然一个最重要的一个发现是在上个世纪大概是20年代末30年代初，由哈勃他通过观测遥远的天体它的光谱的红移发现的宇宙是在不断膨胀的，所以提出我们宇宙呢事实上是来自于一次大爆炸。但这个发现呢，它完全改变了我们对宇宙的认识。但是非常遗憾的是，在那个年代诺贝尔奖的大概还没有经历过这样的事情，就给这样的发现发诺贝尔奖。大概到了上个世纪50年代，如果我没记错的话，应该是由费米提出来说啊，哈勃这个发现非常重要，应该可以考虑给他发一个诺贝尔奖。而诺贝尔奖委员会也很严肃的在讨论是否要给哈勃发诺贝尔奖。但是非常遗憾的是，在那一年哈勃就去世了，所以按照诺贝尔奖颁发的规则，所以就没有给哈勃颁发诺贝尔物理学奖。这当然是哈勃的一个遗憾，我觉得更多的是诺贝尔奖的遗憾，对吧？那现在呢，我们说的是一个热大爆炸宇宙学模型，有很多的观测证据证明这个理论很有可能是对的。但是呢，我们发现这个理论本身它是有问题的，它有些问题它没有办法解决。像为了解决这个问题呢，在上个世纪80年代初，有一个叫做阿兰·古斯的人，这个人现在还健在，他现在是美国麻省理工大学的教授。他提出了一个所谓的爆炸宇宙学。爆炸宇宙学呢，就有点像是说我们的宇宙是从无中生有，就从真空里面来的，就是说跟中国的哲学非常的相似，叫做无中生有产生我们的宇宙。其实我觉得爆炸宇宙学这个理论呢，目前除了诺贝尔奖以外，其他所有奖他都拿到了，就缺一个诺贝尔奖了。
所以我个人非常期待在未来不远的将来，我觉得这个也是一个非常有可能获得诺贝尔奖的一个物理理论，而且呢它为我们揭示我们宇宙从哪里来，起到非常奠基性的一个作用的一个理论。嗯，何老师，我想问问，刚才弹幕里有个小伙伴问说想听您解释一下量子引力。这个问题应该显然应该问黄老师啊我什么都不会啊，这个量这个显然黄老师对这个问题应该是更有发言权，是吧？其实我是这样，我大学的时候呢，后来学了一点量子计算，后来呢我就特别想去研究量子引力，直到后来呢就突然被一个美国的一个新的一个实验发现被吸引过去，要做的宇宙学。量子引力呢是现在我们认为基础物理里面的一个桂冠。但我们知道呢，在我们现代物理学里面有两大基石，一个呢是量子理论，一个呢是相对论。相对论包含狭义相对论和广义相对论，但是呢我们到现在为止我们没有办法把量子理论和引力理论，就是广义相对论，就是描述引力的一个理论，把这两个理论把它统一起来。就这两个理论它存在内在的非常深刻的矛盾，而这个问题事实上也是爱因斯坦晚年花了很长的时间去思索的一个问题。我们已经研究了几十年，直到目前为止我们还没有得到一个自洽的量子引力理论。所以我觉得这仍然是我们基础物理面临的一大挑战。我们再继续讨论这个关于说这个从极大到极小怎么样去统一的这个问题之前，我们还是再走一波抽奖啊。那我们今天第二次的天选时刻抽奖奖品是2233的文件袋套装5套，大家可以在 B 站中科院格致论道讲坛的直播间，还是点击 屏幕上的参与按钮，发送口令极大到极小就可以参与我们的抽奖了。在其他直播间的小伙伴还是要跳转到我们的直播间来参加抽奖。老师，刚才我们提了这个极大到极小了，那就是说我们现在就是您刚才提了说我们现在目前还没有办法就是存在某一个理论能把这个极大情况宏观条件下的东西和极微观情况条件下发生的这个规律统一起来，是吗？是的是的，直到目前为止我们还没有成功。在我的观念里面，极大和极小为什么有密切的联系，其实际上就跟我们刚才提到的宇宙大爆炸有关系。就说尽管我们今天看到的这个宇宙它的寿命达到了138亿年，那么可观测宇宙的大小呢甚至达到将近500亿光年。之前就有很多人去问，那为什么我们宇宙年龄只有138亿年，我们看到的宇宙可以超过，我们不是说宇宙中传播最快的就是光吗？为什么我们看到的范围呢比138亿年乘上光速还要大？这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原因就是宇宙是在不断膨胀的，所以这跟宇宙是膨胀的有密切的关系。就是说宇宙膨胀了，那么我们原来看到的地方呢它实际上是膨胀的更远了，对吧？所以呢我们今天看到这么大的宇宙，如果那个宇宙大爆炸是成立的，甚至是我们的爆炸理论是成立的，那么我们今天看到这么大的几百亿光年的一个尺度的宇宙呢，它事实上是从一个非常微观的区域里面膨胀而来的，那个区域甚至比我们的原子还要小得多的一个区域膨胀而来的。就是对我来说，我觉得这样的一个思想或者这样的一个理论，我觉得能跟它媲美的我觉得和进化论差不多，这是一件不可思议的事情，对吧？我至少我在我的人生经历当中，我第一次听到进化论，我觉得这是一件非常不可思议的事情。那说人是从鱼变来的，那我就接受不了，是吧？对，那就像我们说，我们今天的这个宇宙是从一个很小的区域里面膨胀而来的，是从无中生有而来的，我觉得这是非常难以理解，但是看上去可能是对的一个理论。何老师可不可以讲再多讲一点，就实际上的话呢，关于这个极大和极小，除了刚才这个黄老师提到的这个热大爆炸宇宙学，实际上的话呢还有另外一个事情，我之前所研究过的一个领域也存在这么一个问题，那就是这个量子色动力学 QCD 本身。
是吧？就是说我们知道在这个量子色动体或者 QCD 本身里面，它有一种基本粒子叫做夸克和胶子。那么但是这个夸克和胶子的话呢，实际上你发现由于这个射进壁，你是没法看到单个的夸克和胶子的，就是说它这些夸克和胶子它必须要禁闭在这个色中性的这个强子里边的。所以的话呢，人们就由于这个，而且这个量子色动体它是一个强耦合的理论，所以的话呢，人们又不知道，没法去，到现在也没有办法没有一个很好的求解的办法。所以的话呢，我们这个李政道先生，当然前段时间他去世了哈，就他就在1970年代吧，上世纪70年代提出了一个思想，就是说我们要研究这个最小的，我们要搞清楚，就是说这个夸克为什么是禁闭的，还有就是为什么，就也就是说为什么我们看不到这个。看不见，为什么会有看不见的夸克？还有一个呢，当然就是还有一个所谓丢失的这个对称性，所谓的守正对称性。他就认为，为了了解这个最小的这个尺度上发生的事情，我们需要去研究最大的尺度。为什么是最大的尺度呢？那我们就需要激发这个真空，因为这个量子色动力学它的这个真空可能是非常复杂的。所以的话呢，我们可以去激发这个真空，把这个真空激发了之后，它就可能形成一团这个比较大的。就是说热力学意义上的这样一种物质叫做夸克胶子等离子体，通过去研究这样一个大的物质来去了解这个小的东西，为什么夸克是这看不见夸克，为什么会有这个丢失的对称性，是吧？所以的话呢，在他的这样一种思想的建议下的话呢，就产生了一个实验啊，那就是相对论重力的碰撞，通过把两个非常重的原子核啊加速到非常高的能量去对撞了之后，在这个碰撞的区域，这个真空就有可能被激发。真空被激发了之后呢，就可以形成一个，这个温度非常非常高的叫做夸克胶子等离子体。那么这个就是这个之前的这个美国的这个相对论重离子对撞机 RIC 上所做的一种实验。我们又把它称为一个那个跟那个大爆炸 Big Bang 啊所对应的话呢，我们又把这种实验称之为这个 Little Bang 啊，叫小爆炸，可以模拟宇宙早期的一种物质形态。这个也是。所谓从极大到极小的一个这个思想的一个例子吧。老师，我刚才听您提到这个对称性破缺啊，就我没有特别明白，就是这个，因为我之前听说这个词儿是在当时说这个反物质的时候，就物质跟反物质说同时存在是某种对称性破缺，其实我并没有特别明白这是什么意思，您能不能详细的帮我解释一下？那么这个对称性自发破缺的话呢，它肯定是要发生在这个，就是说举个简单的例子吧，就是说举个简单的例子吧，比如说我现在放一个，我当然我这个不是一个筷子了，或者说一支笔了，我现在放一支笔在这儿，是吧？那么我现在那个放一支笔在这儿，它的这样一个状态的话呢，它原则上对于这个四周来说，它是一个完全对称的，是吧？完全对称的。但是如果你给它一个非常轻微的扰动，是吧？它因为它处于一个不稳定的平衡，有个非常非常小的扰动，它就会随机的倒向某一个方向。啊，可以在这儿，可以在这儿，是吧？可以倒向每个方向，但是一旦它倒下去了之后，它所实现的这样一种状态，它就不再具有刚才说的这样一种对称性了啊。所以我们就说这个对称性自发破缺掉了。为什么说是自发破缺？为什么说是自发呢？就是说，可能它这个名词就是这么说的嘛 ，spontaneous symmetry breaking。黄老师对这个有什么看法吗？这个为什么叫自发呢？我的理解就是这是一个不稳定的一个态，对吧？所以它可能是来自于某种未知的或者随机的一种扰动，它就自然会随机的可能掉到任何一个地方去。对，就是说它所对应的就是对称性明显破缺。就是说我刚才就是这样一种状态，是吧？我本来它可以，如果说它可以有一个东西把它固定在这儿，它可以有这么一个对称性。但是的话呢，如果有非要弄一个外力去把它推倒，那这个就是你就明显破缺了，是吧？就是明显破缺。所以的话呢，就是说从理论上，就是严格的物理的理论上讲是怎么说呢？就是说我一个系统，是吧？我一个量子系统具有一个哈密顿量，就是或者说我们或者拉格朗日量啊，这是我物理学上的这个名词，是吧？如果这个系统的哈密顿量它本身是具有某种对称性的啊，它本身具有某种对称性，但是在这种情况下的话呢，你这个对称性的实现可能有两种方式。第一种的话呢，就是我这个实现的这个系统的量子态，它可能跟你这个哈密顿量的这个对称性是一样的
啊，这个在物理学上被称为对称性的实现上叫做维格朗模式。所以这种情况下呢，那么你的这个所实现的量子态就跟你的这个哈密顿量就有完全相同对称性。也就是说，如果你是粒子物理的话，那么如果你这个认为你的哈密顿量具有某种对称性，那么你就可以知道我这些要寻找的这些基本粒子，它们应该呈现什么样的一种对称性。所以我就知道我在实验上应该能找到什么样的粒子啊，这就是维格朗模式。第二一种呢，就是有对称性自发破缺的时候，虽然你的哈密顿量具有这种对称性，但是你实现的这样一个量子态或者物理上的态不再具有这种对称性了，那么你这个对称性就自发破缺了。这种情况下的话呢，那么你就会发现你还按照哈密顿量的那个对称性，如果是粒子物理的话是吧，你还能按照哈密顿量的那个对称性去找你所想找的那些粒子，你会发现有一些粒子你找不到啊。这样一来的话呢，如果你找不到某种你原来本身所期望的粒子，那么你就可以反推出我这个系统的某种对称性可能是自发破缺的啊。当然还有一些别的可能性，比如说量子反常啊，这些也是有可能的。嗯啊，反正就是大概就是这样一个意思。对，就是反正就是略微的有点，不是略微了，是已经非常的超越了我所拥有的这个物理的知识。对，你可以理解为就是我刚才这样一种，就是说我这样一种可以不稳定的这样一种状态是吧，它具有这种对称性的状态，你就可以认为它是原来你这个哈密顿量具有某种对称性，但是的话呢它突然导向随机导向某一个方向，这个你就可以认为它是实现它所最终所实现的物理态的对称性。那么你最终所实现的物理态不具有你原来的这个哈密顿量的对称性，那么这个对称性就自发破缺了。对，我的理解是这个对称性的破缺它是自发的，不是说我人为去做的这样的一个破缺的一个哈密顿量。对对 对吧，它是通过这样一个物理过程它自发的产生这样的一个对称性的破缺。这是我对这个自发破缺的一个。对，因为你自发的话呢，就相当于你有这样一个对称性是吧，你导向随便哪一个方向都是可以的，但是呢它最终又必须要导向一个随机的方向是吧，你必须要一个随机，你不可能是什么方向都导是吧，所以这个就叫做自发。嗯啊，就是说他说导向的这些方向还是具有那个对称性的啊，这个对称性就是你原来哈密顿量的对称性。对，就是我原来这个理论对是有这个对称性的，嗯，但是呢我可能通过一个自发的过程使得我的这个状态把这个对称性给破坏掉了。所以老师呢，超导是对称性自发破缺吗？超导肯定是对称性自发破缺了。嗯，对，超导是对称性自发破缺，它是一种U1 的一个相位对称性的自发破缺，就跟我刚才说的这样一样，就是实际上跟我刚才说的这个道理是一样的，对吧？它在一个圈圈上，是吧？这个一个，因为我们知道，在你在复平面上画一个圆的话呢，它是有一个角度的，这个角度就是我们一个辅数的相位，是吧？所以的话呢，你最终你的这个物理态可以在这个圆的任何一点上实现，那么你这个相位就被固定掉了，那么你相当于你这个与这个相位的这个 U1 对称性所相关的这个相关的对称性就被破缺掉了，就是我实现了这样一个超导的状态，它不再具有原来我的这个系统的哈密顿量所具有的这么一个对称性了。嗯，对，但它会达到一个新的平衡状态是吧？可以这么讲。对，它最终我的解释有一点，对，因为你最终实现的状态肯定是一种热力学上的一个平衡态嘛。嗯，对，或者说是最低能量态。对，也可以说是最低能量态。对对对，我现在是不是该喊曼氏救我？来，你问我一个问题。我问你说，我拿一个刚才这个弹幕里看到的问题，估计是应该是想问黄老师的，就关于说极大到极小这两个的边界分别都在哪两边，就怎么定义大小，极大和极小这两个。我觉得大和小这个东西没有绝对的，在我的概念里面没有绝对的定义。但是呢我们通常有一个事情，就是说这个我觉得在某种程度上还是针对一个量子理论来说，我们知道呢量子理论它主要还是主导一个微观世界的一个理论，在宏观里面它就是不是有量子的，当然是量子的，只是说量子的效应变得很小，我们可以用一个经典的理论去替代它，对吧？所以呢我觉得这个小的意思就是说，当那个可能是一个量子力学或者量子理论开始起很大的作用的这样的一个尺度吧。比如说对于我们研究引力的来说，我们就知道有一个就是普朗克尺度，我忘了是多少，是10^-43次方厘米还是多少。非常非常小的一个尺度。嗯，
好，曼氏现在可以救我了。哦，行。其实我想聊一个话题，就是从刚才我们这个非常高端的这个物理学岔开，回到今天整个这个会谈一个最重要的话题，就是我看到很多人在说，就今年这个物理学奖，它最令人感觉很不可思议的一点，就是它颁给了一个，其实 Hinton 之前已经拿过图灵奖了。对，他甚至再早年拿过狄拉克奖，所以就是为什么今年这个物理学奖颁给了一个这个 AI 味道、计算机味道这么浓的一个这么一个工作，它到底意味着什么？是不是物理学真的没活整了？对，然后我想就这一点来说两句我自己的看法。就其实我刚才就是。何教授说可能是不是在警醒所有学搞物理研究的人，我们都要没办法搬给神经网络了，你们快整点东西出来。其实我觉得 我自己斗胆猜测啊，我觉得可能反而是诺贝尔奖协会他们现在想要强调物理学在当今人工智能发展成今天这样一个现状当中所发挥的一个重要的作用。也就是说他不一定是说我来蹭这个 AI，而是说你要记得这个 AI 能够有今天这样一个重要的跨越式发展，当年有这个物理学的这种基础的理论所带来了一个不可或缺的这么的一个帮助，就是比如说这种统计力学啊、玻尔兹曼基啊这些之类的这些东西。因为说到底物理万物之理，我们所造出来的所有东西包括人类的智慧在内，其实它也是一种物质，它也遵从这个世界最基本的物理学规律。那既然如此的话，其实你要说的特别哲学一点，这个世界上一切的问题都是物理学问题，对吧？它都是一些这种相互作用怎么出现某种现象的这个问题。所以这是我对于今年物理学的诺贝尔物理学奖它颁给了 AI 这个人工神经网络的这样的一个理解和看法。而且这里我还想再说一些更进一步的话，就是今天的神经网络或者说深度学习人工智能想要再往前发展，刚才我们讨论了很多，都在说 AI 怎么帮助物理学发展，对吧？但是大家好像都不太敢说物理学还能怎么帮 AI 发展，感觉是不是有点倒反天罡，这个物理学这么抽象的东西怎么给 AI 发展。但其实我现在我自己在从事这方面的研究，包括我就是刚才您提到普林斯顿那个做可控核聚变的，我今年上半年就真的跟那个教授还聊过一点。其实我现在有一个深刻的感觉，就是其实今天的人工智能它的这个理论，包括神经网络的深度学习的这个理论，它如果想要再往前发展到更高的层级，它真的离不开物理，它真的离不开物理。就现在的这个人工智能的发展，我觉得我所感受到的这个研究其实是两大块，一大块是炼丹师手艺人，就是我有很多这种各种锤这种神经网络什么小的部件的手艺和经验，哎，我可以把这个性能做得很好，那这是一部分。但这部分是高度经验性的，然后他们纯粹就是效果好就行，为什么会这样我不理解。然后另一部分呢是强行的在 AI 的这个领域里推一些非常干净但非常炫酷但是没有什么就是实际落地的这些理论，就是那些理论就是证明一些不等式，然后分析一些非常非常局限的情况。但这两部分其实都不是今天能够帮助我们真正理解人工智能的这样一个问题。就是我现在从事的研究方向其实就是这个深度学习理论、人工学习理论，我就感觉到其实我们今天面对如何解释这样一坨，就是我这么连一连，线性非线性、线性非线性这么一叠加，它就可以产生这么多智慧，这个问题其实本身是一个非常有意思的物理问题。我记得是有人说，如果费曼如今在世的话，他一定会对深度学习背后的机理极其感兴趣。就而面对这样一个复杂的系统，你怎么去研究它的时候，其实我觉得今天的研究者想要去构造出一个理论，想要去分析它所面临的境况，真的就恰似几百年前
我们想要解释磁，想要解释电，想要解释天上星星的运动，想要解释热力学一堆粒子的运动。就我们现在缺少第一性原理，我们甚至不知道要从哪个切入点去入手去搭建起整个理论，这是我们现在整个研究人工智能神经网络理论一个特别棘手的情况。所以现在已经有，我看到有很多人，比如说那个微软研究院的叫 Sebastian Bubik，然后还有这个朱泽元，他提出了一个叫 Physics of LLM， 就是大模型的物理。其实他们都提到了一个类似的想法，就是从物理当中去借鉴处理分析一个复杂的现实系统的经验和思路，就是在一个，就是从第一性原理出发，然后在一个高度控制的环境里去做实验，然后去控制这些变量，然后去理解可能是哪些最基础的原理的这种因素的作用，是信息，是能量，是什么动力学，是热力学这种之类的东西，然后我们去理解这个智能是怎么产生的，为什么它可以就这一堆东西乱连就可以形成输入到输出之间的这种有效的映射。然后这些部分其实我感觉 我自己现在做研究， 我会越来越发现自己其实需要向物理学的这些研究者取经。比如说你怎么样去抓住最关键的因素去设计那些实验，然后去分析这里面其中的这些要素，去理解尝试从某一个第一性原理去 attack 它。其实我觉得这些都是物理和这个深度学习和人工智能这个息息相关的地方。所以我觉得物理学，真正的物理学家可能不必为这个这么一个自己的最高奖项被 AI 鸠占鹊巢而感到灰心丧气。我觉得相反应该感到一件比较荣耀的事情，就是今天这样一个非常推动整个人类发展进步的 AI， 其实背后有着物理学处处的影子。老师们其实上我还是再说一下，就是前面我们第一位连线的这个专家就是我们研究所的周海军老师，其实我们研究所，这是我们研究所接下来要研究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方向。我们就是想通过对物理更深刻的理解，或者统计物理或者是其他的一些物理更深刻的理解，我们希望能够去推动 AI 更好的发展。这个可能和你的这个想法或者方向不谋而合，我觉得也许未来我们可以有更广阔的合作的空间。我 也希望有更多的听众观众对这个问题感兴趣。我想这是一个，我们从事科学研究是一个非常开放的一个系统，我们希望有更多的人来一起来讨论，一起来合作。我希望中国未来可以在 AI 以及 AI for Science 上面取得很重要的进展。嗯，谢谢老师。何老师最后有什么要补充的吗？我们这个直播我其实就是说我在之前的一个视频里面实际上就是大家问我做物理的需要注意一些什么东西，其实我之前在一个视频里面就给了大家一个建议，是吧，就是我们做物理的人，就是学物理的学生或者说别的方向的也是一样的，我们一定要注意一件事情，那就是交叉交叉交叉，重要的事情说三遍。所以今天这样一个诺贝尔物理学奖发给了这个 AI 或者神经网络的话呢，也是再一次提醒我们做研究，在当你做研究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去这个和别的学科要交叉，这样有可能会找到一些你意想不到的东西，对，发现一些你意想不到的东西。好，谢谢三位老师的分享。那在我们整场直播结束之前，我们还要进行最后一次天选时刻的抽奖啊！这次抽奖的口令是我们的征途是星辰大海，参与方式还是在我们现在的直播间点击屏幕上的参与按钮发送这个口令，奖品是2233随便花抱枕两个。那三位老师今天跟我们的分享其实都非常精彩啊！大家虽然领域都有所不同，但其实就是这种交叉的交流还是给我们带来了很多不同的角度。然后曼氏，我帮曼氏打一波广告啊，因为曼氏在来我们直播之前就说他已经打算在家干视频了。对，就是我最近这个月一直想出一期视频，我本来以为是自己做一个长线的科普，结果现在变成赶热点了，你知道吗？就是我准备出一期一个小时的长视频，从人工智能达特茅斯会议开始，
然后一口气给大家讲明白人工神经网络究竟是怎么一步一步变成今天的样子，然后理解它里面究竟是怎么运作的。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呢，一定不要忘记这个关注我，关注这个后续这个视频，也帮你可以更好的理解今天的这个人工智能是怎么样来的。嗯，何老师是不是也要干一波？我这个对我肯定是要做这么一个事情的，因为在粉丝那么多粉丝都要求我这个，做一个视频。那么当然我肯定不能只依靠自己的力量啊，我回去要请教一下我的几个师弟，为然后在他们的帮助下，我可能应该可以干一期视频吧。好，那我们就在后台催更一下来自星星的何教授和我们的曼氏陈思路啊，争取让他们尽量在我们这周休息之前就把这两期视频更出来啊。要不睡觉了。不睡觉了是吧？喝红牛去了今天。好，那感谢各位小伙伴们两个小时的陪伴，也谢谢我们三位老师精彩的解读。那弹幕里除了在刷这个抽奖信息以外，也给老师们刷一波谢谢老师吧。那我们今天的直播就到此结束啦，大家拜拜。好。